大家好，早在1個多月前，天氣已經轉熱，但是春雨卻只滴了幾滴呀。看到一旁桐花開花的反應呢，預判氣溫會急轉直上，也就開始從有棚架可以遮陽的位置開始整理起。而有時候的影片拍攝不以單一作物種植，而是記錄區域空間的過程啊，因為這樣可以方便看出多種種植措施後的變化，也因此影片才會很像做報告的方式呈現啊。現在這個位置，因為上方有棚架，種植的安排上還可以繼續種植秋冬作物，尤其是耐熱的秋冬作物很是適合。不過同時呢，也開始讓蘋果、絲瓜進場，日後絲瓜的藤蔓與葉片可以大大的提供遮陽與降溫的效果。這是希望山物作物、人物、寵物有三贏的效果。畢竟現在氣溫越來越高，天熱的時間也越來越長了。只是家庭種植輕鬆化也是重要的考量。而棚架下方種植安排略微調整，原本種植茼蒿的位置改為堆草槽。挖深除了可以讓一旁有更多的土壤可用，也可以增加簡易除草堆肥的空間啊。另外，棚架下也因為有可供踩踏空間的需求，這樣日後要包覆果實或是採收會更為方便。而因為有新幼犬喜歡會在附近活動，加到堆草槽，則也算是在做引導式的活動空間。這樣調整過後，可用的土壤與堆草空間就完成了。另外，這則是青花筍順利扦插的實驗。轉個頭接個電話，狗就已經爬上剛整理好的加厚菜床，看它理所當然的樣子，也只能引它離開啊。離開後，簡單物理防治，先擺上幾根棍子，就很有禁止進入的警示效果。再來就是善用棚架的方式啊，前面已經花了一點時間跟力氣，重新調整菜床，總是要做點或是種點有趣的作物。因為這上方有現成的棚架拉繩經過，這靠近屋檐處目前是還沒有日照，只要將竹子立起來，綁在棚架拉繩上，就可以非常穩固啊。而這位置就直接拿來扦插橙蜜小番茄。前院的橙蜜小番茄已經可以採收了，這剪下拿來做扦插後的枝條，很快可以出芽之外，也很快可以開花。這是很多人希望加速結果而選擇扦插的方式啊。不過這其實有一個盲點，雖然是很快就可以開花結果，但是因為側蔓很少就開花結果，一開始可以結的果實數量其實非常有限啊。這得有更多的側蔓才有辦法豐收，所以為難的施肥問題就得依據個人的需求決定了。扦插的枝條底部先用剪刀直接斜剪，因為土壤是疏鬆的，所以直接插入土裡就完成扦插了。這位置目前沒有日照，澆水的頻率就可以非常低啊，3-5天澆一次就夠了。不過大家的土壤保水狀況不同，最通用的方式，土表乾了再澆水就可以了。最後先擺上竹棍做物理防治啊。接下來
執迷就親自來驗收了。只是這土壤不是疏鬆的，滿意度看起來尚可而已啊。去吧，过来，过来，这边，过来，过来。經過2個星期之後，除了葉片維持綠的，一個困擾的問題，太快開花結果了。這除了前面提及的葉片還少，限制產量之外呢，光要靠光合作用自主營運也是一個問題呀。掩埋帶土雜草後，直接在上方移植淺根細的釜山萵苣，目前看起來倒是長得很不錯了。而系列影片一開始移植的蘋果絲瓜已經長出觸鬚啊，對於爬藤類作物個人有個感覺啊，出現攀爬的觸鬚時，立即提供攀爬的竹棍或繩網。生長感覺會立即加速了。一個外在的因素，往上攀爬後更可以吃到日照。另外，不知是否是久久才觀看一次生長變化，其中產生的錯覺啊。而這也是利用零散時間的種植方式啊。接續來整理指甲敏豆。這種品種的敏豆是冬天的作物啊，故意在冬末時才種植，是方便維持季節轉換期的材料。因為在季節轉換期，天氣時常忽冷忽熱，選擇留有較耐熱的秋冬作物，也是一種緩衝辦法。而這敏豆是扁的，很像脆的醜豆啊。感覺像是四季豆與醜豆的中間產物，它的葉片可以非常大。通常豆科植物如果葉片非常大且密集，就可以修剪掉一些葉片來增加通風，避免染病。修剪的葉片就以衰敗的大葉片為主。保留修剪過程的影片，只是要呈現修剪前後的透氣性，這已經修剪到視線可以穿透棚架了。而做好的堆草槽派上用場，可以收納剛修剪下來的葉片了。修剪完畢後，豆莢的數量更是明顯。這個棚架也是沒有拉繩或拉網啊。雖然藤蔓會纏繞在一起，但是日後善後會非常省事啊。而這指甲敏豆的產量算是非常好，早上、下午都可以採收一次，只要種個幾顆，結果其實呢，每天煮個一大盤不是問題啊。加上狀況好的，一根的長度就有20幾公分，
已經跟大剪刀一樣的長度了。以上是遲到的影片進度分享，謝謝收看。